要我老公说普通话才好听的，就是在那边唱歌，我跟你讲。你不知道我老公说普通话有多难听。我老公说普通话，比我们说普通话还更加好笑。人家打电话叫他送水过去了，你说的普通话我都笑死了，你家人就是哪个在吹吹吹。